稀奇。根据尸检的结果显示，这些人没有脉搏、心跳，但细胞还在运作。诡异的是，死者的肌肉、神经基本都被抽干了，而且他们现在的细胞正在加快死亡。这女人肯定接触了残骸的碎品。鸭狗两蛋赶忙前往死者家中调查。果不其然，两人刚一进门就发现了一具悬浮的尸体，这里似乎遭遇了更为恐怖的事情。随着深入的调查，狗蛋在后院发现了一个巨大的残骸，只见残骸附近的物体都受到了影响，它们都以不受重力约束悬浮在空中。狗蛋赶忙掏出刚买的设备进行检测，这里的辐射值已经严重超标，他赶紧制止想要上前查看的鸭蛋，因为上一个这样的大型残骸在坠落之后将一个湖都蒸发掉。两人急忙破门而入调查。房间内似乎上一秒还有人在，餐桌上的食物还仍旧新鲜。鸭蛋在照片中发现了那个失踪男孩，他似乎还有一个姐姐。在与姐姐取得联系之后，令人更加吃惊的消息传来，这个男孩早已在7个月前就去世，并且当时还进行了火葬。美国的某个小镇，一夜之间居民全部离奇消失，此时小镇的